马叔能否终止连败，复仇活老头？在大师舞台上，七十五三杰的俩大师有过两次经典对战。2010年半决赛，奥沙利文6-5威廉姆斯。2016年16强，奥沙利文6-5威廉姆斯。这是他们的第三次大师赛舞台交战，今晚会是历史重演吗？但作为单杆最准的男人，还是完成了这次高难度搏辩。而且火箭也未能抓住这次中带机会。反而是马叔完成率先上手的这关键一击，然后是黄球过渡。杀回下半区。这一杆什么操作，全放弃进攻，直接用红球撞击把黑球打到洞口去。活老头子你真会搞心态啊，牛逼。也就他敢这么玩心跳，看来第一局的比赛注定就不容易。马叔也是干脆直接炸开球堆。破局难题，这锅甩给马叔了，他这次头疼了，眼下台面的红球浑身都带刺啊，一个不小心就漏大发了，所以他一再谨慎比划，这一响就整整100多秒过去了。这杆大力还是没出奇迹啊，顶带应该是漏球了。果然有了，看看火箭接下来如何拆解球局。Six. 黑球归位也没问题了，可心的麻烦也来了，火箭只能强拼中带了。牛逼，关键过渡一杆也来了，看看衔接的如何。好球啊，中带篮球来登底库找红球。围绕黑球，火老师左右开弓，杀他一个三进三出。继续瞄点找位，似乎要 K 球了，看看效果如何。漂亮啊，这是一锤定音的一 K 感啊。吃下超分红球，这局胜负已分了，接下来看看火老师能不能开门就整破百一杆，甚至给大伙秀秀青苔。马叔也是一脸凝重啊，这老对手确实不好惹，一如既往的难缠无比。
火老头子又开始秀干法了。可惜最后他还是打丢黑球，未能一杆清台。